怀特，我们吃零食呀，这都是买给你吃的哦。可爱的甜甜圈，加了猫薄荷的草莓布丁，写了你名字的纸杯蛋糕。看这个纸杯蛋糕上面还画了你的大头照，还有一个小兔子纸杯蛋糕，还有一个草莓纸杯蛋糕，太可爱了，这些小点心们，我们来尝尝吧。来尝尝里面的蛋糕吧，是用肉做的。奶油边边，你要吃吗？其他的零食我们下次再吃吧。